在美国出具的文件，若要拿到中国使用，通常需要经过公证和三级认证。由于大部分美国文件，如美国的出生证、结婚证、离婚判决、公司注册文件、合同协议等都是全英文，而为了方便使用，通常中国国内的文件接收单位需要该文件的中文翻译件。所以，很多客户问询美国公证认证中心关于中文翻译件的问题。首先，美国公证员是否可以公证用中文书写的文件呢？答案是可以，但需要满足一些条件。在美国，如果法律没有禁止公证员对非英文文件，例如中文文件做公证，那么在核对了签名者的身份证件后，只要公证员能够阅读和书写中文，能够在不依赖于第三方的情况下和签名者使用中文交流，而且能够理解签名者的签名字母或字符，是可以为签名者提供公证服务的。但公证员的公证词仍然会用英文书写，而不是中文。其次，公证员是如何对中文翻译件进行公证的呢？对任何翻译件的公证，其本质是美国公证员对译者在其翻译声明书上的签字做公证。最后，可以只对该中文翻译件做公证和认证吗？我们的建议是，将英文原件或复印件与该中文翻译件装订在一起，作为一份文件，进行公证和认证。一是因为后续的认证可能涉及州务卿、美国国务院这类机构，如果文件是非英文，可能导致认证申请被拒。另外，中国的驻外使领馆通常不单独对文件的中文翻译件进行认证。当然，客户也有另外一种选择。如果中国国内的文件接收单位同意，则在美国只办理该英文文件的公证和三级认证，文件送往中国后，届时再在国内指定的机构办理该文件的中文翻译。